我们开发了第5代舌托，它的概念就是能够直接稳固地固定着舌头。这款产品能够有效地固定您的舌头，稳定下巴，并对舌头起到良好的支撑作用。这个舌托会深入到口腔内侧，对舌头起到支撑作用，所以有些人可能会担心在初期使用时会有异物感，但是大家通常都能在1-2天，最多3-4天内很好的挂硬它，因此这种担心完全没有必要。我们不是随便制作让人去适应的，我们会不断地进行修改与完善，直到用户能够很好的使用并完全适应为止，所以这是完全可行的。